家好，现在是熊猫博士和图图时间。今天我们要去的有趣的地方就是漂亮的熊猫城机场。木婶这次想去香蕉岛度假了，她还带上了她的几只鸡。现在快让我们去看看她准备好了没有吧。你好，木婶，你准备好去度假了吗？好，你的行李都已经打包好了。嘿，你已经准备好办理登机手续的护照和登机牌了。木婶儿，你的鸡要去哪里呀？不好，你的行李掉出来了。木婶儿，你把所有东西都塞回去了吗？我知道了，你再检查你的列表看看有没有丢东西。好主意。你能帮木婶检查一下，看看有没有丢东西吗？好的，木婶带来一个粉色的牙刷，你能找到它吗？在这儿呢。好的。那木婶的黄色泳衣呢？它在哪儿呢？对了，在这里呢。然后是木婶的闹钟，它会在哪儿呢？哈，找到了！这个绝对可以在早上叫木婶起床哦。还有一样东西，你能找到它的橡皮鸭吗？不要担心，木婶，我们会帮你找到橡皮鸭的，它肯定就在这附近。嘿，快看呐，它在那儿，木婶。太棒了！现在你找回了所有的东西。好了，木婶，你快去度假吧。谢谢大家对木婶的帮助。下期我们再一起来看看木婶有没有赶上她的航班吧。拜拜。